那除了申请审核制以外呢，大家可能也听说了，就是还有一个推荐审核制。那个推荐审核制到目前为止，我们只有一家推荐单位，这家推荐单位呢就是广州大学。那为什么广州大学是我们唯一的一家推荐单位呢？那么因为广州大学是和香港科技大学，就是我们清水湾联合办学才有香港科技大学广州的嘛。我们两家本来联合办学就应该去发展一些双校之间的一些合作项目。那广州大学本身是一个非常好的大学，是综合性大学。那么它每年的话呢，通过他们严格的这个学术审核机制，给我们推荐一些人。那不是说他推荐了，我们马上就录取他了。由广州大学推荐来的这些申请人，是吧？那最后还是要通过我们学校这个由教授组成的这个遴选委员会进行什么？进行线下面试和个别面试，啊，那么通过了才有机会呢得到我们红鸟班的这么一个 offer。所以这个也是公开透明的，每年请广州大学我们是30人推荐，所以他们一个几万人的大学是吧？从他们最优秀的学生中挑30个给我们，直接进入面试，我都觉得是真的是很辛苦我们广州大学的同事了，做那么细致的工作把我们推荐过来，然后直接进入我们的面试环节，是吧？